沐浴黄昏，守望破晓，以灯塔骑士之名走向盛典的旋律。阿尔特弥斯，你是不是忘记带泳装了？此乃骑士，果然是忘记带泳装了。不是，这只是我。我倒是有多的，但没有小孩子的款式。人家不是小孩子，这等不谐之音。拙劣的剧目，都给我停止吧！乐章已经奏响，音符铸成我剑。啊，总算清理掉不和谐的旋律了。不必夸我，毕竟……啊，不过现在可不是说这些的时候。我阿尔特弥斯，以灯塔骑士之名骑士，为人的安危就由我来守护。灯塔骑士团团长阿尔特弥斯应邀前来。听好了，即日起我的剑将与你同在。好久没有与你合奏了，还是熟悉的旋律呢，就以此奏响终曲。啊，还愣在那里干嘛？我买了饮料，要喝吗？一起，行啊。太近了，管理员大笨蛋。泳装很可爱，才没有。不准看！你没事吧？灵光，四方院南郊代理，不过只把我当成医师就好。这并不是我们第一次见面，所以场面话就没必要再说了。你觉得呢？深空之眼的管理员